pace 吗？虽然我20天没锻炼了，但是小 pace。欢迎 Doris， 欢迎青山仗剑走天涯，欢迎大家。没化妆啊，因为夏天天儿太热了，我要是运动就出汗了，化妆了对皮肤不好。欢迎梦落千堆雪。我再来一分钟啊，刚才那一分钟就是洒洒水。再来一分钟啊，兄弟们。刚才有一分钟，再来一分小 pace， 没难度啊，没有难度。下面我们来拉伸吧。再来几个核心训练也行，我这肚子太大了。再来一波核心吧。再来一波核心吧。有时候我会问自己，来个这个，到底来20个吧。什么努力，赢得什么才叫胜利？你总否认自己。
有时候会问自己，到底为了什么努力，赢得什么才叫胜利，你曾反问自己。也带不了
去了。这可比泡小伙爽多了，太爽了！欢迎枫叶哥，太爽了！我已经二十来天，整整二十一天没有锻炼了，我的肉已经就是爆炸了。然后今天锻炼一下，谢谢脑黑矿炒桃凤林的关注，谢谢你，谢谢大家，欢迎大家走进直播间。还有办卡可以送上办卡，我们众筹一下过个一星吧。欢迎哲邓哥，太爽了，太爽了，爽的都不行了，嘎嘎爽。欢迎这儿的，欢迎石宇武。这个风扇是一点都没吹着我呀，续一个，先不抽，先不抽，一会儿再抽。刚锻炼几分钟，没几分钟。这个风扇它是一点没吹着我呀，我真是百思不得其解呀，兄弟们。哎呀，全是汗。我没化妆是明智的，真的。你看，我没化妆是明智的。这天这么热，化妆锻炼伤皮肤啊，堵塞毛孔啊，兄弟们。我的汗已经顺着呼呼的往下淌了，我已经能感受到了。好爽啊，好爽好爽，这不比泡小伙爽多了吗？兄弟们，找个那个基本功，先练会儿基本功，找个那个上课的那个证，现在我们来练一会儿基本功。我先刚才练了一下核心嘛，核心会发力了，然后接下来做的每一个动作就都会用核心来发力，这样的话就运动的效果会更好。对，因为刚才就是平板撑了一下，找到了发力的点，这样就可以多用核心发力，然后肚子就会越来越瘦，因为肚子是最难受的。好，现在我们来，我要把这个给你们找个地儿放，然后我要上，哎呀，用这个镜子，然后我要那个上课，练一会儿基本功。我给你们找一个能看到我的地方啊，我给你们找一个能看到我的地方，因为我就一个手机支架，然后我这个手机支架，我想那啥，我想那个放手机嘛。我给你们找一个，给你们放在桌子上，我看行不行。我看一下啊，哦，太爽了，这可比泡小伙得劲儿多了。我有多高？我没多高，挺矮的哥。你看我有多高啊，天成哥？我这样我可以把你们放到这儿充电。因为我就这一个手机支架，然后我想用它看我上课的这个内容。我可以换个瑜伽裤给你们。嗯，我用这个，就因为我就这一个手机支架，然后我在网上买的那个手机支架还没到呢，所以现在只能给你们就是放在桌子上了，不然我要是也有手机支架，就给你们放在前面，跟我放在一起嘛。那你们就看我背影吧，因为反正
今天我也没有，我今天我反正我也没化妆，嗯，我看看这个角度行不行啊？什么贝尔什么？差不多。挺好的，我觉得视野宽阔。我先不用瑜伽垫，先把它收起来。我想穿瑜伽裤练，但是瑜伽裤太紧了，就是箍的我浑身难受啊。我先穿这个练一会儿，实在不行再换瑜伽裤吧，行吧？行吧。调一下倍率，瑜伽裤太紧了啊！我鞋老多了，我鞋老多了。成哥，你给我刷个办卡，我给你瞅瞅我的鞋。你给我刷个办卡，我给你瞅瞅我的鞋。我放个倍速慢一点的倍速的，0.75的吧，慢一点。因为我已经21天没有锻炼了，我怕我跟不上他这个。我这裤子是不是太肥了？我可以穿这个瑜伽裤，但是瑜伽裤太紧了，冻勒的不行，夏天太热了。我不怕你们笑话，我一共有3条瑜伽裤吧，已经没有瑜伽裤能塞进我的屁股了。还有我的大腿根儿，就是我现在我这个我胖了嘛，然后就是我这个大腿吧一般不太能塞进去，我有点塞不进去。一会儿再穿吧，勒得噔噔的难受，行吧？我先练一会儿啊，这个风扇跟个狗喇子似的，你倒是吹我呀，吹我。行，就这样，你们能看着我是吧？来吧，开始吧。我放那0.75倍速。我用的0.75，所以倍速比较慢。穿不塞不进去。
歇一会儿，歇一小会儿。谢谢盖方哥的鱼丸。太热了，我的妈呀，这天也太热了。咋不化妆呢？因为天太热了，就没必要化妆。因为我化完了，然后一出汗就都那啥了。就都掉了，我决定那个一会儿运动完，然后运动完我再穿，运动完我去洗澡，然后我洗完澡我再穿。太热了，整一根儿。欢迎天涯明月岛。等会儿，一会儿跟这个接着练。
等一会儿的。欢迎淡然，欢迎玩积木。到这个是九分钟开始。我这两天怎么没看到以桃又出门呢？这两天没看着他哈。这两天真没看着他，好像昨天就没看着。我很想穿个短裤，但是我发现我没有短裤，我全是裙的。欢迎内内哥。我全是裙的没法练舞，然后我短裤吧，反正没有什么那啥的短裤，我太热了，我在锻炼呢，那个，我减肥吗我？复健。我想找个短裤穿，我太热了。我真没有短裤，我这短裤都是露屁股的，直播穿不了。欢迎范儿，我找找。我找个短裤。我没有什么运动短裤，全是裙的。找找啊，这都是长裤，有一条这个短裤，但这个短裤也厚，这个也厚，也嘎嘎厚。穿这个，穿这个，穿这个，换个衣服啊。热死了。热冒烟了，给我，纯给我热冒烟了，快催我，受不了了。是我胖了吗？我怎么感觉这短裤好像小了呢？
太热了，太热了。就这样吧，欢迎小马哥。这个，给我做广告，做啥广告？给我做啥广告？热死了！给你们换个地儿，没有手机支架呀，就是有点费劲呢。没有手机支架呀，就只能这样了，就只能这样了，因为咱们没有手机支架。行吧，这样还能看得。行吧，还行，谢谢我丐帮哥。但是吧，我觉得。我觉得这个角度也不好。这样吧，我就是小天才本人了。OK 吧，行吧。
23买一个，我买了还没到呢，我买了一个不知道好不好用。卡了好像，哎，我还在，我在佳木斯，对，是的，榨菜炒木瓜，这是谁呀？学一点二五，这样从下往上，传上去，传上去，这样的一个反着的位法，五六七八，三五六七八，五六七八 ，long six seven eight，long six seven eight，hey eight，OK， 好了，好，这里强调一下啊，我们注意一下，注意我们的脚跟点，好，然后说一下我们今天的协调，协调。协调手部很简单，咱们两个八拍完全相反的动作去做。OK， 下巴抬起来，肚子收起来。OK， 肩膀往下沉，好，肩膀往下沉。完了以后呢，好，首先要六七八，先往右边，哎 ，boom， 好，给一个直线 line， 好，六七八的 down， 六七八往上，六七八往上。OK， 好，这是前四拍，好，前四拍，我们去记，右左向上，就是就是这样。空门枪，空门枪，空门枪。OK， 大大大大，有没有什么问题吧？好，下巴抬起来，手臂伸直，就是它的要点是在于你在出去的时候，你看啊，这样我们手抬起来，然后阿巴老师的脸还是露出来的，阿巴老师脸是露在外面的。我们不能说这样子，你可能从正面上你可能看不出来，但是一旦从侧面，就可以看到哎你的脸浓见啊什么之类的啊，所以说你的肩要打开，好吧？好来，好五六七，打开肩膀，开肩膀。往上走，往上走，然后呢，你的手腕，手腕使劲，但是不是紧紧的只在手腕上，因为有一个误区就是大家在做动作的时候，容易把你的力量只放在手腕上，不行，既然是直线 line， 那你的手臂是不是应该要有力量呢？是吧？六七八九，一、二、三、四 ，OK， 五的时候，我们现在右手在下拉，对吧？啊，搭你的肩膀，下巴抬起来，五的时候把你的右手。抬上去，好，下巴抬起来，我们再做一下脖子扭拉。五，啊，六的时候，双手手臂同时用力压下来，定住。好，这时候你的手指头是向上的，手指头向上的。好，完了以后，七，抬腰。八的时候，给一个肩膀往前，肩膀，你看，我是从后面走啊，肩膀往前，对吧？我的胳膊肘，我不是胳膊肘在动，我是肩膀在动，细节的问题，你们是在做。胳膊肘呢，还是在做肩膀呢，对吧？啊，来，所以我们刚刚是到这里的是四，对不对？六七八，五六七八，好，八的手给肩膀啊，五六七八走，五六七 ，OK， five， 一个八拍 ，seven， eight， and now one， two， three， four， five， six， seven， eight， OK， 五六七。八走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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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五六七八 ，OK， 好。所以说反方向的话，那也是一样的。我们先从我们的左边，五六七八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好，五抬上去，六七
去啊，等等等等 ，OK， 下巴抬起来，往下沉 ，OK， 五六七 ，OK， 我们两个半拍哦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，手掌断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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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老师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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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OK。拉开了，对不对？然后踩过来的时候，完了以后手。
OK， 好，来，五、六、七，把我们的顺序啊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啊，五的时候抬起啊，同时头埋过来，好，六、七，七的时候头要抬起来啊，八的时候你抬，好，下去，明白？慢速，慢速，慢速啊，慢速的，咱们来一下啊，前面可以小跟啊，可以小跟。我呀，我的直播间能是谁呀？开啥玩笑呢，大哥？哎呀，热死我了！哎，啊，热死我了！我21天没锻炼，然后我发现我退步了。我刚才学了一个特别简单的舞，但我感觉有点难。要是把它跳好，
21天没锻炼的后果呀。太热了，9点了，我去洗澡了，不播了，我下了，我洗澡了，然后我看看，我洗完澡，然后我化了妆，我再播。然后我觉得。